Hello， 徐凡你好。Hello， 主持人跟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麦田编辑徐凡。那我们今天来介绍这个双子杀手。一开始先跟我们讲，是他是个先有小说才有电影，对不对？一般来说大家都会觉得是这样。那比如说我们去年前年有出过一集玩家以你的名字呼唤我，那个都是先有小说再有电影。但是这本很特别，它是官方电影小说，意思就是说是电影公司要推出这部电影的同时，他们也规划了有点像周边商品的概念，就是也同时推出官方电影小说。那其实意思就是希望说电影呈现电影能呈现的部分，那有些东西他们决定说放在小说里面呈现，然后同时推出这样。所以一定会有一些差异，对不对？一定会有差异，但是基本上就像复仇者联盟的电影都是同一个宇宙，那这个小说跟双子杀手的电影也都是基本上是同一个男主角，只是说对于故事情节描写的细致度，或者是说描写者他关心的角度会有些许的不同。对啊，电影这个透过大量的这个视觉，那这个我们的小说就要透过文字，透过想象，就对，所以其实角度不太一样。对，但是各有各的乐趣啊。对，那像你个人，你是习惯先看电影再看小说，还是先看小说再看电影？我知道有些人会蛮坚持一定要先看小说再来看电影。我是个人没有那么坚持，因为我觉得当然就是有时候你看，比如说看一集玩家，我一直在讲一集玩家，就是说你看一集玩家觉得说他的场景设定很非常的新鲜，然后里面有各种特效打造出来的场景跟人物，那你看就会想说小说要怎么用文字去呈现。结果看完电影之后再看小说，发现不得了，因为文字毕竟没有不用设限嘛，因为你用电影要用特效去呈现的时候，你会有很多实际考量，有经费考量，有就是观众喜好考量。可是用文字呈现的时候，就是一种真的作者可以疯狂的挥洒。所以其实以看一集玩家的经验而言，我觉得小说的精彩度真的毫不逊色电影。所以其实我觉得双子杀手的电影它呈现的着重也是在比如说动作或者画面的精彩度。那小说的部分它有文字才能描写的部分這樣。可是你如果先看完电影，你再看文字的这个小说叙述，是不是很自然场景就一直想象到电影的一些画面，对不对？好像想象力就会受限，对不对？会有点受限。可是因为文字它比如说它会描写人物内心的独白嘛，所以你就会发觉到说原来在比如说电影里面，有看过电影的朋友可能会注意到，就是打斗场景、飞车场景是占了电影非常多的多的篇幅。那可是在小说里面就会发觉原来打斗之间两个人的心思是有在交流，有一些互动的。那可是那个东西是只有文字才能呈现，所以变成你在读小说的时候，你就会注意到说看电影的时候并没有感受到这一层，可是读小说的时候就会觉得那个动作戏背后是别有意味。就多了很多这个内心的乐趣，就对。是对，因为动作这个电影动作直接就来了嘛，不会这个打斗之前两个心里想什么，对，不会跟你就是眉来眼去讲一些就是很细致的文戏，对。可是小说的话，就是因为用文字呈现，就会讲比较多人物内心的纠葛这样。所以这本小说就是在电影公司他们在发行之前，其实就是一整套的行销企划，就是搭配电影同步推出，就对。对，同步推出，然后同时这个应该说这个故事团队是由一个很有名的泰坦图书出版规划。那这个公司也许大家没有听过，可是他曾经做过异形，然后还有什么星际奇航，然后艾丽塔，就是一些非常科幻类有科幻电影类的官方小说，然后也做了很多影集类的影视小说，所以其实这个故事团队是非常专业，知道怎么把影像翻译成
文字这样子，嗯，对，把画面转换成文字，把剧本转换成小说。哦，所以一开始应该是只有所谓单纯的剧本嘛，然后拍成电影，对，一个故事的概念这样子。对对对 对, 對，嗯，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来聊聊这本书的一个这个章节好不好？它算是一个科幻电影，对不对？对，它算科幻电影，不过一开始会觉得是一个普通的动作片，或者是说悬疑动作小说，嗯，因为故事一开始大家如果有看预告片都会知道说，嗯，对，就是威尔史密斯是一个要退休的杀手嘛，那一开始就只有一些打打杀杀的动作戏，嗯，可是为什么会觉得会说它是科幻片，是因为后来出现了有一个要追杀他的年轻人，然后这个年轻人就是居然长得跟他是一模一样这样，那这个人是复制人，所以因为有这个元素，所以整部片才变成一个科幻片。那其实他的时间设定，电影里面可能没有讲那么细，可是小说里的时间设定是，像我们现在是2019年，它时间设定是在好像二几年而已，就是我们现在的，哦，就几年后了，对，几年后也，哦，其实现在已经有复制的技术，只是复制人因为道德没有开放，但是已经有复制羊啊，复制什么，啊，对，像小说里面也有特别提到说1996年就是陶丽羊复制成功嘛，嗯，那个时候其实大众其实都还蛮轰动，就是哎，可以复制动物，那难道下一步我们可不可以复制人了呢？对，那为什么会复制人这个议题为什么会那么的受到重视，也是因为就是我们毕竟也是人类，那我们会去思考说，如果我们打破了自然法则，对，然后我们用科技在实验室里面培育出人的话，那我们该怎么看待这个人？比如说，这个人他是一个有人权的人吗？还是说他就是一个生物，我们可以任意取用他的器官？对，那这个东西有没有什么道德上的疑虑？所以其实我觉得电影里面当然没有什么空间去讨论这个东西。那可是小说里面我就不爆雷，但是就是我们会看到很多那个复制人，那个年轻杀手他的内心的一些独白，因为，哦，对，这个东西是电影很难去呈现的，可是你就会看到说这个年轻杀手，因为他长到20几岁也过了青春期了，也成年了，那一个刚成年的人他一定会想说，欸，我未来要做什么。对，那可是我可以先跟大家讲的是，就是这个年轻杀手他过的是跟一般小男孩是完全不同的生活，就是他从小他爸爸就教他说，你是孤儿，你是我领养，他当然没有跟他说他是复制人，哦，要掰一个情境，对，掰一个情境，然后就说你是最优秀的，你是我们军团里最优秀的，所以从小他爸爸其实把他当成一个地表最强生化武器在训练，可是他又是一直灌输他说，你这样做是一个很有尊严、很好的、很有价值的一件事。就从小培养，对，从小对，从小有点被洗脑的状态，这样。那当然，小孩子会一直听爸爸的话，当真了。对，而且他会觉得说，哎，我真的做得到。可是他并不知道说，他做得到、做得那么好，是因为他是复制人，所以他身上是有改良过的，所以他真的以为自己是特别优秀这样。所以其实小说里面有很重要的一部分情节，我就不讲那么细，可是其实很重要的一部分情节就是那个复制人，他当知道自己原来是复制人的时候，他那种过往的很多疑惑他其实就慢慢涌现，他就会觉得说，欸，那我生在这个世上到底是为什么，而且为什么要派我去杀这个，对，应该怎么讲，就是我的那个基因的那个样本，而且这个人可能才是真正的我的爸爸，嗯，对，或者是说这个人是我自己，对对对，所以就是我们会小说里面他并没有，当然没有讲那么严肃，可是他你读的时候会借由他的很多的疑问、很多的愤怒，就像一个叛逆青少年，就是觉得说，爸爸，我长那么大，然后你原来你都骗我，骗那么多年，骗他的身世。对，从这个
叛逆少年的愤怒，你会看到很多人类对于复制人的伦理思考，就是这个问题我们一直都还没有答案。哦，你这样轻轻就点破了这个电影跟小说的一个差别。如果电影就是一直在打斗追逐嘛，那如果小说就可以描述很多双方的心思嘛。对对 对, 对，包括你讲的这个复制人，当有一天他发现他是复制人，他的心里一定有很多纠结，不管是愤怒或者是各种无奈或者是恐惧，对对对，各种情绪都有。可是透过文字小说就能够描述的非常详细。对，那我也就稍微再透露一点点，就是电影跟小说后面都还会有出现，就是不止一个复制人。那我就讲到这里，所以其实后面的情节你读到最后会觉得，其实它真的不是只是一个动作爽片，它不是一个娱乐性的故事，它其实想要讲的是说，当一个这个男主角威尔史密斯他看到一个年轻的自己，对，他可以把他当儿子，他也可以把他当自己。那他要怎么看待这个年轻人的人生？怎么帮助他做更好的选择？那其实我觉得，不管是我们年轻读者，或者是已到中年的读者，其实大家生命里都会遇到很类似的选择的情境。所以其实，读完这部小说的时候，我觉得内心是还蛮复杂的。哦，就是他不能把他当作一般的杀手，就对抗他或把他杀掉就好。对，对对，面对的是以前的自己。自己、嗯，对对对对对。所以相信读小说会非常过瘾，因为这个内心独白的部分都可以透过文字描述的更细腻。对对对，对。那电影可能就塞不下那么多，就是文绉绉的戏嘛，这样。对啊，而且我们来看这部片，我们预期一定是很疯狂的那种打斗，那种刺激的画面，我们绝对不会去想看两个内心独白，然后一直在两个一直在想互相思考对方的一些事情，这样。是是是，哎、所以这本小说还蛮好看的、哦。听你这样解释的话，其实还蛮适合我们现代人看，而且它背后又隐含我们人类的一些道德伦理的一个一些问题的讨论，对不对？对，而且就是比如说我们人类，我们也常常会想说，我们生在这个世界上到底是为什么？不管是年轻人、叛逆少年，或者是我们已到中年，其实大家都会有这个疑问。那其实借由这本小说的话，你会觉得，跟自己生命很多困境是蛮有共鸣的。对，可是这部电影这个会受关注，也是李安也是蛮大的一个部分，对不对？哦，对对对，因为他又用了一个非常更高科技的规格的拍摄手法，这样子。对，而且因为毕竟李安他在好莱坞的就是也一直作品都是叫好，他一直很创新哦，好像他都能够引领一些新的风潮跟新的方式，对啊、就是譬如说断背山的同志议题，然后少年拍的奇幻漂流也是一个很精彩的故事，然后也是视觉特效做得非常的棒，这样。那比如说上一次的比利林恩的中场战争也是很知名的，就是用了就是也是用高规格的技术去拍摄，所以我觉得这个故事也应该说也是多亏有李安去呈现，那我们才有机会看到这个很特别的故事。因为其实最早有人说，就是迪士尼在1997年其实就想要拍这个故事，就是一个人被自己的复制人追杀这样的故事，可是那个时候一直没有拍的原因是，没有成熟的技术去做出这样的精彩的画面。哦，就要完全一个那个人也不可能用替身，一定要用特效，对不对？对。然后以前的好莱坞技术最常用的就是一人分饰两角。对对对对对，就是但是他们觉得你如果要一人分饰两角，很难去处理两个人在互相打斗短兵相接的画面。 对, 對，那你要用替身要用什么，那个会太难去呈现。所以其实这个故事是很早就诞生，但是一直没有适合的技术去把它呈现出来，这样子。对啊，因为一个人演两角，他要对打就很难拍，而且很那个镜头很麻烦。对，你摄影机要去避他的脸或什么，其实都是一个蛮复杂的状况。这样，那我觉得还有一点可以特别直接特别提的，就是我觉得这个
这个电影、这个故事、这个小说很有划时代的意义，就是我们现在用李安是用最高规格去拍，可是其实事实上全世界能够用最高规格去看这部电影的戏院其实是非常少的，所以其实蛮有趣的是这部电影有点像是拍给未来的人看的，就是也许十年后二十年后这种普及之后，对这种设备普及之后，大家就会觉得哦这个技术已经没什么了，可是当年就是我们现在会觉得非常的轰动，非常不可思议的。那我觉得这个时代意义也很呼应这个小说，就是这个年轻复制人在看到这个老威尔史密斯的时候，他就觉得哎、欸、这就是未来的自己，有点像过去未来在交互对话的这种概念，这样对。其实这部小说啊，我在一开始刚开始翻前面几页就很吸引我。其实一开始就讲说这个他要出任务，对不对？然后失手了，他才要决定要退休。可是在整个他在这个任务的描述过程，我觉得在文字的上，我还是很少看到文字的这个叙述，因为我们过去太习惯看电影了。对对对。对，所以我一开始看到他在山头啊，然后这个几公里外啊，然后怎么样怎么样，后来诶失手了，退休了，然后就引发后面一连串被追杀的这样的一个故事。我觉得文字叙述好特别啊。对他的叙述会觉得很精彩，就是其实那个叙述还蛮像在看电影的，就是你会觉得他描写的场景你就立刻可以想象到，就是他出那个第一个任务的时候他躲在山头这样子瞄准，对对对，就是你完全想象到那种屏气凝神然后很紧张的气氛，然后目标物又旁边又一直有一个小女孩跑来跑去，跑来跑去，而且还有独白，对不对？还有这个对对对目标物，他一开始觉得很烦，可是后来又他又觉得怎么样？然后有妈妈在叫这个小女孩，又有保镖的心思，对，就是你可是可以感受得到说那个场景很紧张，很令人觉得很紧绷，因为你知道就是在那个车厢的远方就是有一个杀手正在准备瞄准，对对，所以其实我觉得真的开头我也是很喜欢这个故事，就是真的文字有做到，就是真的不逊色于影像这样子。对啊，而且这个他火车这样子一过去，一瞬间可能只有一秒的一个机会，那如果过了就他的位置就错过了，对对，那真的很令人紧张，对，而且我觉得一开始看也是蛮有趣的，就是他成功杀掉了，然后他的伙伴就跟他说恭喜你完成任务了，可是他却觉得不完美，因为距离他瞄准的位置就是有差了就是几公分这样，所以他就觉得啊那我失手了这样子。哦，他要瞄准头可是打到脖子，对对对，然后因为那个小女孩的影响，所以他一直很担心误伤那个小女孩，对，那他就觉得说我身为一个专业杀手我居然这样心有旁骛这样，可是其实他的身手还是世界一等一，就是他的同事还是觉得哎、欸，你还是完成任务啦，但是他就是会一直觉得说好像没有做得很好这样，就是没有打到他要的位置，对对对，虽然把对方杀掉了可是位置不对，对对对，所以从这边就可以看出啊这是一个应该说中年危机嘛，还是说就是这个角色的内心职业倦怠，对职业倦怠就是就是 看到这边会觉得很有趣这样。所以这本小说这样三百多页也算是不算太长也不算太薄，对不对？就差不多还蛮刚好的一个这个厚度。我们已经有一些读者跟我们回馈感想说他买回去想要看，结果被他女儿先拿去看了，女儿才念国一而已，然后女儿一个晚上就看完了，然后就说爸爸好好看哦，你赶快看，然后看完我们来讨论，所以其实三百多页听起来有些人会觉得很厚，对，可是你想看国一的小女生一个晚上她就看完了，其实就说明这个故事可以这样啪啪啪啪啪很快就翻完，对，那你可能很快就可以就是看完一个很有趣的故事这样。对，而且我觉得还是要先看小说再去看电影比较好，要以免的你的画面你的脑筋全部都是被电影画面所这个影响。对，有些人会觉得说先看文字会比较好这样子。对对对，好，那你这本小说你觉得你推荐给哪一些这个读书爱好者来阅读？其实我觉得我反而会很推荐就是平常你只看电影不看文字的人，我会觉得说哎、欸，
我不会觉得说一定要读书才是怎么样，可是我觉得这部小说真的是很有娱乐感，很有趣，而且它提供了双子杀手电影里面没有的部分，就是电影可以带给你就是很刺激的视觉飨宴，对，这是一定的。可是这个里面有很完整的故事，然后你是看了会觉得很悸动，而且很揪心，对，所以我是非常推荐，就是平常如果你只喜欢看电影的话，我觉得这一本小说是真的可以满足到你很喜欢那种新鲜、很刺激场面的这样子的一个读者。嗯，那你个人是一次就把它翻完吗？有听得下手吗？我是也是啪啪啪这样子翻过去，不过因为我是要工作，就是还是要校稿，所以没有办法那么快的看完这样子。你要看得更慢就对了。对，我要看得更慢这样。嗯，对对对。所以这样子跟你一般这种阅读，你觉得会差别在哪里？就是工作的阅读跟你这个休闲的阅读，你觉得你心态上会有差异吗？你是说我平常的就是如果没有工作需要读闲书的话。如果是读闲书，其实像这样的书、这样的厚度、这样的题材、这样的主题，我可能也是一个晚上就可以看完。那可是如果要工作的话，我可能就要逐字逐句很去剪、去剪，对对，挑错字，然后可能要对润稿，那可能。快的话3-5天，可这样子就会少掉那种看小说的那种流畅的乐趣，对不对？对对对，因为你没有办法去享受情节嘛。对，所以有时候我们会发现，就是如果是很好看的小说，就很容易会有错字，因为你就会忍不住噼噼啪啪看下去，然后就忘了工作，对，就忘了说要去挑错字、挑错字或是润稿这样子。那反而是很难读的书，比如说一些理论啊什么的书，那就。会挑错挑的比较仔细，因为那个本来就看的比较慢，这样子哦，不会被他情节影响。对，不会被情节。可是像这种书，你就很容易就会觉得啊，我这一页好像看太快了，那我再重看一次。对，因为你就急着想要看说，哎，他说的这句，那他下一句说什么？那他的反应又是什么？所以我才会说这部小说真的很像影像。的感觉，就是因为你看电影，就是你就一直坐在那边，然后故事就是一直在演嘛。那其实这个也是，你就是会一直想翻页，赶快看，就是下一幕要演什么，演什么这样子。对，好，今天非常谢谢我们的麦田出版的这个编辑徐凡为大家介绍，双子杀手，谢谢，谢谢。